那摩斯书第一章，当犹大王乌西亚以色列王约阿斯的儿子耶罗波安在位的时候，大地震前二年，提哥亚牧人中的阿摩斯德莫士论以色列，他说，耶和华必从锡安吼叫，从耶路撒冷发声，牧人的草场要悲哀，加密的山顶要枯干。耶和华如此说，大马士革三番四次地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的刑罚，因为他以打粮食的铁器打过基列，我却要降火在哈薛的家中，烧灭便哈达的宫殿，我必折断大马士革的门栓，剪除亚文平原的居民汉伯伊甸掌权的亚兰人必被掳到吉尔，这是耶和华说的。耶和华如此说，加萨三番四次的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的刑罚，因为他掳掠众民交给以东，我却要降火在加萨的城内，烧灭其中的宫殿，我必剪除雅什图的居民和雅什基伦掌权的，也必反手攻击以格伦，非利士人所余剩的必都灭亡，这是主耶和华说的。耶和华如此说，泰尔三番四次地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的刑罚，因为他将众民交给以东，并不纪念弟兄的盟约，我却要降火在泰尔的城内，烧灭其中的宫殿。耶和华如此说，以东三番四次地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的刑罚，因为他拿刀追赶兄弟，毫无怜悯，发怒撕裂，永怀愤怒，我却要降火在提曼，烧灭波斯拉的宫殿。耶和华如此说，亚门人三番四次地犯罪，我必不免去他们的刑罚，因为他们剖开基列的孕妇，扩张自己的境界，我却要在征战呐喊的日子，旋风狂暴的时候，点火在拉巴的城内，烧灭其中的宫殿，他们的王和首领必一同被掳去，这是耶和华说的。